时间荏苒，大千宫位面会议结束以后，人界下众多势力表面上平平淡淡，但是背地里早已经变得汹涌起来。10天时间悄然流逝，在踏入时空虫洞以后，由凤琴轻车熟路的带领，三人一路上倒并未遇到什么阻碍。10天时间，安然离开时空虫洞，成功抵达了天凤族的领地。天凤族乃是凤凰一族分支下几个极为庞大的势力之一，坐落在天凤域内。除了天凤族之外，还有不少沾染凤凰一族血脉的种族存在。不过那些种族比起天凤族而言，实力太过薄弱。至于所谓的天凤域身在何方，恐怕如今的萧炎也不太清楚。大千世界的疆土太过庞大了，即便是无尽火域那种级别，方不过是大海之中的一颗沙粒。由此可见，大千世界究竟是何等的庞大。这里就是天凤域，我们天凤族坐落在域内深处，跟随我来吧。我们族中有些小事情，等处理完毕以后，便带你们启程前往凤凰一族地盘。凤琴拍拍胸脯，看着面前这一片鸟语花香的庞大森林，一副自豪。而后通体火红色火焰萦绕，整个身躯居然幻化为一头足足数10米庞大的火焰凤影，在时空虫洞边缘翱翔。天凤域，天凤族。萧炎喃喃自语，声音变得格外沙哑。这儿的天地能量和虚空的稳固性，恐怕和大千宫都有的一拼。瞬息后，凤琴所化巨大凤影附载着萧炎两人，从天空之中翱翔而出，对着域内深处飞去。谢谢。薰儿微微开口，对于凤琴也是好感大生。萧炎甚至是能够隐隐约约地发现，凤琴所化和真正的凤凰无异，但是整体上似乎缺少了什么。天凤域庞大无比的疆土之中，没有任何一位人类的存在，即便是一些人类模样的生物，也不过是他们修炼以后幻化而成。这里的生物毋庸置疑，皆是和凤凰一族血脉有染的强大生物。这里不欢迎人类，换句话说，就是敌视人类。走。凤翅触动，一层层火红色火焰飘洒下来，虚空之中发出阵阵嗡鸣。顿时，凤琴带着两人，清脆的凤鸣之音划破苍穹，开始了回族之旅。怎么了？一行人的身影在森林上空飞掠，只不过某一刻，萧炎却发现周围虚空有着极为微弱的空间波动，而凤琴的身影也是停了下来，从凤影模样恢复了正常的人类身躯。他似乎在忌惮面前的什么东西。下一刻，一道道急促的破风声从下方树木之上传出，2道黑影从下闪烁，短短瞬息便是出现在了萧炎一行人的面前。空间波动，这是你们搞的鬼？薰儿起身，萧炎牵着薰儿的手掌，而后目光看着面前的2道黑影，眼中有些疑惑和愤怒浮现。因为凭借萧炎的感知，居然从他们的身上嗅到了一股微弱的波动，凤凰一族血脉的力量波动。大哥，看来你的感应果然没错。凤琴，想不到我们又见面了。2位黑影浮现以后，微微露出一抹不怀好意的笑容。你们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。看着这2个家伙直接无视自己，萧炎眉头一皱，灵魂力量从周身扩散，源源不断地侵袭在这片天地之间。虚空微微触动，2者不得不重视起来。我们玄鸟族的事情，外人少插手。为首男子警惕地看着萧炎，似乎从刚刚的灵魂力量来看，这个家伙的实力非同小可。玄鸟族？薰儿诧异，似乎这个种族便是如今天凤族的困难有关。
天凤族、玄鸟族是这片地域之中真正的霸主，无数年来争斗不断。这二人便是玄鸟族的族人，玄无一二兄弟。为首者实力达到了一重轮回阶巅峰，隐隐约约触摸着二重轮回。另外一人的实力也是抵达了一重轮回阶，实力不可小觑。萧炎，一会我拦住他们，你们先去族内。这是我的凤羽，只要将其拿给我们族中强者查看，他们会帮助你的。快走！说话间，急促的声音从凤琴、凤影之上传递出来。敌人吗？萧炎低头看去，面前二人的身影早已经消失，化为二道火红色的光束，犹如鬼魅一般笼罩虚空，一前一后的将他们包围起来。凤琴，这是我们玄鸟族的领地，你擅自踏入我族领地，还不快跟随我回族中请罪！眨眼后，两位人影缓缓从光束之中走出，强大的波动蔓延而来，似乎这才是他们真正的目的。两位一重轮回阶巅峰左右也能如此嚣张？萧炎见状，眉头不由得一皱。倒不是说萧炎惧怕两人，而是如今解决天凤族事情，找到进入凤凰一族的入口才是最为重要的。以萧炎如今的实力，对付两位一重轮回阶巅峰强者，几乎是手到擒来间的事情。不过萧炎并不想浪费时间，除非逼不得已。对了，这个家伙身上似乎并没有什么凤凰族气息，所以我怀疑他是人类。臭小子，你可以滚了，至于你身边的那个美人，就……玄鸟族两人对视一眼，而后露出一抹阴森笑容。找死！声音落下，萧炎周身虚空抖动，浑身青色龙鳞几乎是瞬间涌现，然后直接消失在原地。再度出现的时候，已经接近了二位玄鸟族族人身边。萧炎，小心！凤琴眉头一皱，极为担心萧炎的安危，毕竟这儿可不是无尽火域呀。不用担心。薰儿却是微微出声，露出了一抹犹如恶魔般的笑容，身影犹如鬼魅般划破虚空，而后伸出青色手爪，对着二者要害爆射而去。不好！二人虽说狂妄自大，但是面对萧炎如此恐怖的攻击，面色一寒，体内磅礴的斗气涌现而出，化为二只被火红色火焰包围的火焰巨兽，萦绕胸前。拳起拳落，萧炎的身影再度回到薰儿身边，一切都发生在电光火石之间。萧炎，你没事吧？凤琴皱眉问道。没事，还有一口气。萧炎咧咧嘴笑道，然后二道衣裳不整的狼狈身影，此时奄奄一息地攀爬在虚空之中。最为显目的便是二人腹部处二道拳头大小的拳印，那种级别的攻击，若不是萧炎及时收手，恐怕此时的他们已经彻底陨落。如此简单的一拳击败二位一重轮回阶强者，这也未免太过骇人听闻了吧。